澳门这半个多月来遭到群众强烈反弹，甚至激起了2万人走上街头反对的高官自毁法案。昨天，澳门特首崔世安终于宣布要撤回了。我们就来看这个激起澳门自毁归以来最大规模示威的法案，内容包括了允许卸任特首跟高官拥有丰厚的补贴，还让在任特首可享刑事豁免权，当然是遭到民众反弹，也让昨天呢，澳门特首紧急出面灭火，宣布要撤回法案。